每日七点，文化早餐点击读史关注置顶。博文通识之古鉴今有品有趣，点击上方读史，点击右上角，点选社会星标，为读史加上星标，就再也不会迷路了。简言，生命的最高境界，哭出来，笑着走。01人生的最高境界，忙中不说错话，乱局不看错人，复杂不走错路。02自律的最高境界，无功不受大禄，无助不受大礼，无能不得大位。03生活的最高境界，常与高人交往，闲与二人相会，美与亲人休闲。04事业的最高境界，爱岗尽职无憾，养家小康无忧，自己开心无悔。05荣誉的最高境界，你远离江湖，江湖还有你的传说。06喝酒的最高境界，你还知道他是谁，他已经不知道你是谁了。07交友的最高境界，久不联系，常在心中。08爱情的最高境界，虽已白发苍苍，依然执手相视。09生命的最高境界，哭出来，笑着走。And 如何为读史添加星标，三秒教会你。More 更多文章点击直达，精选好物，喜欢的朋友一定要赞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